今天呢，大伙来到这个榴莲园，主要的目的是要寻找什么样的神仙品种呢？在这个榴莲山谷中，负责打理的就是我们这位能谷，他从岳父的手中接管了许多年，而在这个山谷中都是超过40年以上的老树，品种多到他自己也没办法一一的品尝过。有幸的是，今天要拍的品种我们一来就发现到落地了两颗，一大一小。事不宜迟，我们就在原地破开，看看这一颗全马来西亚唯一一颗那个尔玛金龙榴莲到底是怎么样的神仙品种。哦，一些哦，你啊，一些的memang ini macam naga emas ini kalau emas 橘黄色的果肉，正如它的命名由来。哎呀，sebelah tak ada。当初呢，收购榴莲的商人 Injik Mama 就看到这艳丽的橘黄色，为它命名为金龙榴莲。大伙都开始抢先品尝果肉，并给予评价。接下来，能谷再把另一颗小颗的金龙榴莲准备剖开，让那些还没尝试的人再试吃。Color memang menarik lah. Ini color memang unik. Ini kunyit tua panggil. 从味道谈起，有老树榴莲专属的层次感，从舌头的麻到微辣，再加上后来居上的甜和微甘，这绝对是老饕首选之果，我给他5星。而它的外形偏菱形，影响了出肉率，我给它4星。Unit baru jatuh, dia macam kunyit, kunyit tua. Dia color lagi terang daripada musang king. 谈到色泽，我觉得完胜一线等级的榴莲，值5星。从影片就能看得到它的肉质多么的绵密顺滑，这绝对值5星。相隔了2周之后呢，金龙榴莲也落下了这一季最后一颗榴莲，能谷很大方的请大家再试吃。如果大家错过了这一个榴莲季节，就要等到今年的9月榴莲季节了，届时大家才有机会品尝到全马来西亚唯一一颗也有榴莲的金龙榴莲了。感谢大家观看，记得订阅、点赞以及分享。